其实这种曲面电视的设计，最开始它是由三星公司提出来的，但是最终在市场上呢，还是没有得到普及。你们知道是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不喜欢啊，你们呢？喜不喜欢？来，我们看这一台小米55寸曲面电视，故障现象是黑屏。我们拿个神器给它照一下，看到了吗？它里面它是有图像的。像这种情况，它一般就是灯条的故障。今天就主要分享一下这个曲面屏换灯条的一个拆装过程。非维修师傅啊，请勿模仿，拆屏有风险。后盖拆了之后，我们先给它上几个强磁支撑，等一下翻过来的时候就不会压到这个电路板，还可以给它保持一个平衡。现在把这个边框给它拿出来，这个是卡槽式设计的，我们只要把下面的螺丝给它取掉啊，我们这样一拖它就出来了。拿出我的小吸盘，取屏之前我们四周要给它提一下。那如果提不动，说明它下面它是有胶，有胶的话，我们一定要用这种塑料片给它分离开来。那像这里这个位置它提不动，我们分离开来就 OK 了。像这种曲面的跟直面的就不一样，我们要从旁边先提高一点点，然后我们把手伸进去，然后我们再伸另一只手。那取出来，它就是直面的了，神奇吧？有一个美丽的小女孩，她的名字叫做小薇。她有双温柔的眼睛，她悄悄偷走我的心。小薇呀，你可知道我的爱你？我要带你飞到天上去，看那星星多美丽，摘下一颗，亲手送给你。看到没有？落下来，它又变成曲面的了。开机，小米，完美修复，怎么样？学会了吗？没有学会也没关系，多动手，拆烂几张就学会了。好了，下班回家做饭，拜拜。